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MAR TV。 在今天，电影版《花千骨》正式官宣，并公布首支预告和主演阵容，由陈都灵、李成斌、毛子俊、赖美云、张子宁、徐慕婵领衔主演。电视剧版在2015年播出时大获好评，不论是人气还是收视都高居各大平台榜首，赵丽颖和霍建华饰演的小谷和白子画更是深入人心。这次电影版《花千骨》是由陈都灵饰演的，而白子画是由李成斌饰演的，作为反派却让观众恨不起来的杀阡陌是由毛子俊饰演的。电影版的诠释好坏与否目前还言之尚早，毕竟仅凭一支预告片去定论整部电影有失偏颇。不过电影版若要出圈也面临两大客观因素，一个是电影在时长上比电视剧更受限制，能否在有限的时长内将原著的精髓还原；二是电视剧版过于深入人心，难免会让观众先入为主与电影版形成对比。电影版《花千骨》将在今年播出，